们今天要介绍的是小鸟毛毛跟小鸟妞妞。小鸟毛毛跟大家说嗨，说嗨，跟小朋友说嗨。小鸟毛毛，我不行放它出来，它会乱跑。小鸟毛毛说嗨。好的，现在我们要到这一边，有一只大妞妞，它的名字叫妞妞，它是和尚鹦鹉。和尚鹦鹉，妞妞跟大家说嗨，说嗨，说嗨，你不是会说嗨？点头。它会说话，它会说妈妈跟嗨，可是它现在都不说了。说嗨，问妈妈，说妈妈，我放你出来。哦，小鸟妞妞，转个圈厉害，不要咬人啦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